这一位，你的吼吼是一个提示吗？吼，你看这个背影，家喻户晓了吧？请他说说话。不要停止追梦，人生七十才开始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哦耶！欢迎大家走出我们的星光隧道。欢迎。当然，这次入围20大就是金宁姬金姐。欢迎金姐，恭喜我们欢迎金姐来到中间。哇，金姐。最近哈，我们常常听到你的广告，我们电台最近超市一直听到你的那个唱歌的声音出现，这样子，哦，很难得有这个机会，对，很经典。然后这次再次入围20大的心情如何？啊，很开心，真的很意外，很开心。嗯，因为我刚刚讲过嘛，其实一整年有这么多艺人哈，大家先进20大呢，其实本身就是一个很困难的事情。很大的一个肯定。今年你觉得有希望上台再拿多一座最受欢迎奖项吗？我当然是很希望，因为我第一次拿的时候，走在台上已经是迷路了，因为太开心了，没有照10个人的照片。嗯，然后去年呢又是疫情期间，嗯，又不能10个人在一起照一个相，哦，因为是一组5个人。对对对，我很希望今年当然是能上台，在那个奖可以10个人一起拍一张照片的，这样才没有遗憾嘛。 对不对？希望大家可以替呢金姐圆一下梦哈。那金姐也会很努力的拍更多的 TikTok 让大家呢可以踊跃的为她投票，会吧金姐？对，好，会有更多的 TikTok 吗？希望大家支持我。Yes， 谢谢金姐，谢谢谢谢大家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要记住我了，是是，一定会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把时间呢，转到这个隧道里，看到接下来入围我们20大的是谁呢？